去不论是 SARS 或者是禽流感的洗礼之后呢，在整个防疫体系的人力、专业还有资讯的掌握上面呢，都已经大幅的提升。那所以这一次呢，包括2019新冠状病毒它的检验，这个检验的这个方法其实台湾也已经掌握了。所以我个人认为目前台湾的防疫体系已经是比过去提升很多。从 SARS 的经验，好，我们累积了对中国它潜在会隐匿病情的这种做法，我们其实很了解。所以疾管署很早就开始采取从武汉回来的指挥的飞机的一些乘客的筛选，就是发烧啊等症状的筛选来看有没有潜在已经受到感染的人。中国开始公布更多的案例的时候，我想我们疾管署马上立即有应变，成立管制中心、防治中心，那现在已经进到第二级。我们的政府方面如果真的要很有把握的守住台湾，不要使台湾沦陷的话，应该是防疫的最大的一个措施就是预防在于先。台商回来的这个班机里面呢，在从武汉市的班机起飞的，不管他是直飞台湾，或者是他是经由其他地方再转机回台湾的这些飞机的乘客，我们政府应该是要有检疫措施。检疫措施呢，就是必须呢就登机检疫。有可能它的传播力呢是跟 SARS 有那么一点点不一样，现在大家会担心它是不是在轻症的时候就会传播，所以这些轻症呢它没有发展到肺炎，导致呢大家就忽略了这个轻症的存在。病毒无国界，那我们既然知道自己不是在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会员国里面，当然大家对于任何可能的管道，不论是直接跟中国这边，或者是透过第三方，那这样的一个密切的收集情资，加强交流，我们有看到疾病管制署有在做这样的努力。那这个是武汉肺炎病毒的传染力应该是比 SARS 低了很多。那现在呢也是流感的盛行期，那流感的病毒的传染力呢也是非常强的。所以呢我来看这个武汉肺炎病毒呢，它是一个有限度的传染力的这个人传人的这个病毒的话呢，它应该的传染的速度或者是传染的强度并没有那么强，广泛的传播出来是蛮难的。只要政府或者民众有这个注意心，有注意的话，我是相信台湾是守得住的。